现在来到船，我觉得等下船会冲过来了，快要撑不住了，时间裂缝快要撑不住了。好了，各位观众，欢迎回来我们的量子裂痕。我们现在已经来到了第三站已经结束了，所以接下来这应该是一个分叉点了。这里又要选了，到底选的是好的还是坏的？我们就来看看吧。上次找到了那个博士之后嘛，我们就开着车逃离走了。所以接下来我们就看看到底会怎么样。索菲亚阿马拉尔 ，OK， 这应该是那个瑟琳。Growing inside me. I've been fighting it for six hard years. 看来这一刻才是最重要的装置啊。Dr. Amaral was developing a cure for the Cronon syndrome. She was the only one who could administer the treatments that kept my sickness at bay. Paul， 谢谢三妮镇。And Jack had taken her away from me. 哎呦。打架了 ！How the fuck did this happen, Morton? How is it possible they managed to take her? Paul, is your illness talking? 哎呦，看来他真的有问题了哦。一开始不是说有抉择的吗？所以才会变这样子啊。Easy, you're. They took her. Without Sophia, there's no chance of a cure. 这好嘛，还不错，看看电影，解解剧情。Monarch working against you, and I believe Burke was just the tip of the iceberg. 你好，你好。Joyce that did this. 一些东西。Sir, we've recovered Dr. Amaral's laptop. We have it set up over there if you want to take a look. I'll be right there. 他有病了。Okay.所以接下来我们要去看那个博士的笔电，到底里面会藏着什么，好不好？对，没错，他要去看那个数据。谢谢黄金。You know the future. Dr. Amaral. NGG 还没开啦。Is the lifeboat even in a viable state for activation? She's trying to convince you the schedule's wrong. Why? Why? Did you rush this?我没有排斥、哦、都还好，我都还好。哎、欸，电脑在这边是不是？只是这台吗 ？She isn't. She isn't. 好像不是，是在下面。I implore you, hold off on activation, Paul. Let me clean house before this gets completely. 让我清理门户，整件事还不失控。到底这个世界的尽头是指什么呢？哎、欸，啊，是那边没有做啊。好，来吧，看一下，看我们这个索菲亚的电脑里面有什么东西。有一个很亲近的人在跟我作对，我只能相信他们其中一个。各位，我们先看一下这两个人到底对我们来说什么选择，好不好？先看看阿马拉尔，就是博士的部分。最亲近的军师。他一直很忠诚。I don't think we can trust her. 没有戴高帽，没有。Sophia's research saved my life. 不可能有恶心。Loyalty doesn't run any deeper. OK， 那我们看一下另外一边，哦，哈奇的部分。对，旁边是黑人光头，对。All right, Amaral. Let's go fix the time machine. 对了，对了，那左边是博士啊，右边是黑人光头。Evidence was mounting against Sophia. 是不是？气都乱掉了。Despite everything we had been through, but she knew you'd never make it without those treatments. But she took them away. If she turned against me with what she knew, the damage could be immeasurable. OK， 所以我们要相信谁呢？瑟琳选择相信哈奇。哦，索菲亚没错，索菲亚是我们的博士。对，然后哈奇应该是那个男生，对不对？就是旁边这一个。那如果你选了哈奇，就等于相信索菲亚背叛了他。所以你们觉得呢？要选哪个呢？好不好？但是我觉得我们像我们选坏人，我们就要选好的；选好人就要选坏人。这是上次大家观众一致表决的，所以我觉得我们既然是坏人，我们就选好的。我选择相信索菲亚，然后怀疑哈奇背叛了他，好不好？相信他姐。好了，我们就选这个，左边这个，好不好？确认。看到底会怎么样？一下没问题。We need to analyze these figures and make final preparations to activate the lifeboat protocol at once. Fine. 好了呢。I'll take the laptop to the science department. 不要相信他。
No, I think I'll do that myself. 你看，你看，哎，这个不管选什么，它那个剧情感觉都不太一样。I see. Let's see. 啊，那喏，有我有看呐、啊，我有看。Sir, 不一定呢。Keep up. I want constant eyes on him. Yes, sir. You got it. 结果会不一样啊，会啊。Pulled some images from the security cameras. 乔伊斯同伙的身份，糟糕，贝斯该不会被泄露了吧？糟糕了，糟糕了。Her. My God, she's been with us all along. 惨了，惨了。接下来，那个我们的 Jack 跟这个贝斯都要被通缉了。Unknown. But we've got a kill team tracking her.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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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She can't be killed. Not yet. Find her.And whatever Mr. Hatch does, no. I want to know about it. Don't screw this up. Okay, 剧情不错啦，真的。好，所以接下来这个其实剧情进行到一半之后了，中间了啦，所以越来越会精彩了。Boom. When it all started. 哦，开枪了，开枪了。哇塞！所以贝斯一直在追他哎、欸。Working against me from the inside。是定买的。And she wasn't the only one。这款还蛮吃效能的，我觉得。OK， 所以你看，我们选这个决定呢，有 69% 的人也选了这个决定，好不好？还好吧，没有选错。内容缓中中。好，第三章就这样子正式结束、哦、我们上次玩的是第三章结束，但是它的分岔点呢还没选、哦、所以我们要继续下一章。死亡会我会再约我几次玩，好吧？法拉利晚一点啦，好吧，晚一点。第四章，时间旅啊，不是 第四幕了，没错没错，时间旅行了、哦、第四幕的第一章，我们来到了唐纳利港口桥。我也不确定到底是好人还是坏人。一开始他是好人。但是应该是因为有了这些权力或是这些能力之后，人就会变了这样子。但是我也不确定到底是不是好人。这款画质本来就长这样啊，不是我的问题，它本来就是有点雾雾的哦。You took the one thing Mr. Serene needed to survive. 这是我们上次逃脱出来的车子嘛，对不对 ？Yeah, they made that clear. Monarch lined every escape route with barricades, roadblocks.I had to get to the mainland, but I couldn't do it by car. Needed a new plan. I don't know. All right, let's go. Okay. 戒备森严呢 Beth, I think I'm gonna need a ride. The streets are too hot. 好了，走了。那接下来这一章又来到了杰克乔伊斯的身上。我们要前往贝斯与索菲亚那边，好不好？来了。I think it might be a no-go. Okay. 我要找到更高的地点，是不是？先看看哪里可以爬好了。好像是要爬上去了，叫战邦两倍。当兵没办法看，没关系的。OK， 之后还是会留存档，不用担心。I don't know. Maybe you could sneak across. Well, maybe. Well, maybe. Let me pick you up. Let me know. 继续再爬，继续再爬。Exposed out here, so try to make it fast. I'll be a lot better. 小小是我姐，昨天去医院，要保重身体、啊。How's Dr. Amaral? Still kicking and screaming. 好，走吧，我们赶快走。这里又要跳过去了，对？ That depends. 应该没问题。寻找路，然后穿越这栋大楼。我们看一下，这边有一些东西哦，还是都要捡一捡。这个都影响到一些剧情的一些成就啊，等等的。这游戏好玩吗？我觉得是不错啦，但是要了解它到底在干嘛。反正就是，哎呦，有了，有剧情了，看一下。We still have no visual on Joyce or Wilder. Doing another sweep. Doing another sweep.直升机搜索，他们开始在追我们了，找 base 跟我们了。I can't stay here long, Jack. You're gonna need to be quick. 惨了。About that. 待机，别看。Reoccurring theme of the night. 各位又要一场硬战了，我们要开始中二了。好了喽。It's getting tense out there. If I go anywhere, 士兵超帅，这都是军团嘛。他现在开始一一拦查，看会找到我们。他把我们摘呢？Let me see. 桥下有个码头。Here under the bridge.
You should be able to meet me there with the boat. 量子裂痕，我少打一个字吗？有吗？ Can't miss it. It's nice and bright for Monarch to see. There's not a lot of options. Switching to Monarch frequencies. Be in touch soon. Right, I'll be there in a few minutes. Don't stand me up. OK， 几分钟后就到。走吧，那我们现在应该是要往下走了，对不对？去，一样一样，穿越穿越。Hey, let's go, let's go. Where's the fire pole? 哇，外面都是警察的那个嘞，灯号。站这边，站这边。Bastards. 好了，知道就好了，知道就好了，好不好？OK, okay. 哇塞，欸，他们把整个桥都封起来，哎呦，裂痕又出现了，裂痕出现了。OK, let's go. 你看，我们要穿越那个桥，然后到港口那边。欸，好，我们直接去港口就可以了，好像也不用穿越桥了，这样就不会那么危险。哦。欧卡要怎么开多人？你怎么不把这句话拿去 Google 问呢？一直在这边问，你直接拿去 Google 搜寻就一堆了，就一堆了，好不好？不要一直这样子问啊！我录，就你去搜寻欧卡怎么开多人，你已经搜寻三次了，你可以搜寻三十页了，就会很多人教你了，好不好？来吧，走吧，我们继续走。然后这里应该可以再下去了。哇，好高哦，有点高。安安暖，开始了。他说：“别上来这里。”但是下面其实也是有军队的，下面也是有军队的，很多人呢、欸，很多人呢、欸。我这样又凶了，我这样又凶啊！我都好来，先来，先来，准备快速移动了。B 终极 ，kill 了 ，somebody here，OK，、okay, 躲起来，躲起来，先换散弹枪 ，Hello， 准备丢一发给你，去吧，不行，丢不过去，去，哎，怎么都丢不过去啊？不是，我觉得太久没用，不太会用了。Let's go， 找一下旁边的人。哦，这个有点太远了哦，我们这个好像有点太远了。安安喽，安喽。OK， 来个后勾拳。不会累的啦，怎么可能？放个防护罩就好了。冲过去，冲过去。OK， 近距离的真的是蛮痛的。来吧，主角会死啊，当然会啊！小心小心，那边有那种大重装的，大重装的。先把这只小只打掉，接下来要打这一只后，这只呢，我们用快速移动的，直接来后面，砰！呜呼，这样它就爆炸了。OK， 捡他的枪好了，轻机枪。还有没有？还有没有？频频听见枪声，糟糕了！我们快点，我们赶快过桥，赶快过桥。其实都可以打这个的，但是我都没有打。军团一下好了，没有，他是内奸呐，就是他自己好像觉得说需要帮我们。他从那个哥哥的时候，好像就有这样子讲过了，好像在上一集的时候有讨论到这个问题。血量就是他会变红色的时候，就是越来越红，就代表是跟秘境探险是一样的。好难哦！来了来了，感觉快要到了，快要到码头了。潜行可以，但是要小心一点。Control！ 哇塞哇塞，整个大卡车都过来了。好难哦，好难哦，我来再继续往上爬。现在整个裂缝，你看连鸟都停止了。我有时候其实搞不太懂为什么会这样子，全部整个停止，是剧情的需求呢，还是说是怎么样？
把他们的枪拿一拿，手枪拿一拿，连发手枪。哦，这个感觉更好。好，我们再继续走。阿兰诺，阿兰诺，感觉要打直升机，我不知道哎。谢谢 F E N G K I， 来了。但因为他有佩戴这个，所以他可以停止这个裂缝。哦，糟糕了！哇，太克任务啊，这个。剧情主角长这样，对，主角光环了、啊，阿兰诺，来吧 ，come on。一样，来后面打就对了。然后他速度跟着我一样哎、欸，不花刀，他比我还要快。我如果没打到他后面就不行了，先找掩蔽物。我、哦、痛，我快死了，要嗝屁啊！糟糕，旁边有炸弹，再来一次，嘣 ，OK 了。管主角光环，哦，这个算是头目了呢哦，这个算是头目了。我再快一点。再拼到他后面，快！来不及了，旁边还有三只小怪，打死他们！痛哎！果然科技造成的力量真的是蛮屌的，不能开车撞，哦、糟糕，他好痛哦！好了，有机会，就趁他在换子弹！蹦！猛射！OK，还没死哦。好了，他爆了，不能开车撞啊！我可以开车撞，我早就撞了。这里有子弹的，我们补一补。对，超耗电脑的例子，没错。他居然比我的转速还要快，那因为这个又会有技能的 CD 时间，所以有时候没办法。好了，来了，爬得越来越高了，算小 boss 吧。我觉得最后应该是要跟某个大 boss PK 啊。我开中而已，我不敢开到最高。但是这个游戏本来就雾雾的了，有点小颗粒这样。阿兰龙 ，Let's go！ 快要到了，妈的，要过这个桥了。What？ 啊！这样会不会把桥给撞断？会哦，哦。如果我们再慢一点，可能连过来都过不来了。安哦。这好强大的车子，谢谢杰克。又停止了，这个不能夺人。安哦。在，我们被卡住了。哦，我们吊挂在上面。这下该如何是好呢？对，算是有点剧情加游戏的部分。对了，但是总是要制造一点这种紧张刺激感嘛。好了，那接下来我们要跳了。从崩塌的桥中，哦，糟糕，哦，这个会砍人的。我要很快哎、欸。好，等他好。OK，Let's go！ 啊，糟糕，差一点。先用好，看准时机。Go！ OK 了，没问题了，果然是超能力高手。哇 ，Michael Jordan！ 这个多了应该会在那边猛爆吧。要用那个瞬间移动。暂时停止时间，这样好了。接下来又来到这个，我记得我们上一次是船柜的部分嘛。我的老司机。Let's go！ 哎呦，被压到了，我太慢了，威能有点大，因为大家都很大、啊。过来 ，OK。哦，第二次就过。哎，这里你知道我想到一款游戏是什么吗？你们知道我以前有玩过那个《心灵杀手》，跟这个好像哦。后面在打最后的那个网的时候，超像的。哇，这个是要怎么过？等一下，我是要移到哪边 ？Let's go！ 下去。对，用手电筒照怪物那个，对，那个其实我觉得蛮棒的，那个
剧情，真的蛮棒。哦，要跳到下面去啦，下面那个，先把一号 ，OK， 我们只要车准备过来哦，不是下面，是上面而已。OK， 过来了，过来了。接下来钻货柜下去吗？还是怎么样？小缝缝啊，还是爬上去？哎，也不是爬上去，我看一下，按 Y 可以重整。OK， 时光倒转，好，我们赶快过去。Get nail。带的 sex。I kept heading downwards towards the car. OK， 我可以朝货柜的路下一直走，应该是走那边的对？好好好，我们先，从这里跳，哇塞，空腹岛。现在来到船，我觉得等下船会冲过来了，快要撑不住了，时间逆风快要撑不住了。Let's go。跑酷。然后是走这边，快哦，再慢一点，真的就摔下去了。Timeline's getting scrambled, caught in violent loops, off sync. Let's go. Crashing into each other. 好，没问题，没问题，没问题的，没问题的，没问题的。独木桥。In chaos, frozen. 全部都是破碎。对，这个做完真的蛮厉害的，接下来是要爬到上面，是不是？OK 了 ，OK 了，没问题的。哇，掉到货柜里。好了，顺利过关。再不快一点，真的来不及了。Run！老司机又来了。高手，我不知道，空腹岛是卖快吗？是。Fracture was escalating。断裂加剧了，所以你看。本来一开始还能很控制这个时间，但是现在好像越来越没办法了。所以你看，这就是自然界的变化。来看一下剧情，我们又回到了这个游泳池嘛，对不对？这就是找到时光机的地方，第二台时光机的地方。所以接下来有博士在，应该有办法帮我们启动这一切，然后看看可不可以回去阻止当初的一开始发生的情况。谢谢 Sam。时间镜头来，跟哥哥讲的一模一样。This isn't a debate. I just watched a ship fast forward through a fucking bridge. Time is running out, and the fracture's getting worse by the minute. And it cannot be stopped. Paul has been to the end of time. He's witnessed it firsthand. Can't you see? 我们不得已要为将发生的事情做好准备了。糟糕，连他也没办法阻止。然后一开始瑟琳不是说他是最后的解药吗？He knew that the fracture would occur, but he also knew that it could be fixed. Will built a way to stop the fracture. 哦，有了，有了，还是有了。This, the countermeasure. We're traveling to the past. 这是一个反向回去的装置，就像 time machine. You can help us get there faster. I don't know. Or you can agree to disagree. I'll have to run diagnostics on the machine. I can't promise anything before that. Nick, take Amaral to the machine. I know. Keep an eye on her. You got it. Bye bye. 这个是我们那个建设司机啊。Welcome to the team, Doc. Don't make me shoot you. Okay. 好。所以接下来我们要协助索菲亚去修理这个时光机，这个回到我们第一次那个游泳池的地方了。